也当这么多年兵了，也是有点没劲吧。好吧，今天是我们相遇的第722天，在这722天里，我们一起哭过，也一起闹过。我希望在以后的日子里，能与你一起哭，一起笑，一起闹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愿意嫁给我吗？金子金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同时，我反正也是挺高兴的，脸上也反正也感觉挺幸福的。